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放这样，大葱吧。对，咱葱白切个正连须确的吧，给大家行可以好不好给大家看一？下这个对要都放进去吗？几个就够呢？我们也是放3个， 3个放3个，对。给吧好， 3个。嗯好嘞，把它要煮一下哈。我们把它煮多长时间呢？10分钟。 10分钟。 10分钟对10分钟之后，然后我们再放这个鱼腥草，是吧？对，这个鱼腥草呢有2种，像这个呢就是药店的这种是比较老的，它是，你看它里面还有干了穗儿，它是开了花的了。这种老杆儿老叶儿的，那么你就可以把它下锅去煮1分钟，再起就锅可以。对，就喝掉它。然后愿意吃掉这个葱的人是可以把它吃了，效果会更好。那我们这鱼腥草要用多少呢？鱼腥草要用10克10克， ，10克对，接近吧。把它差不多全部放进去就可以了好哈。那咱来现在可以放。